睡觉经常打呼噜是睡得香吗？不是，打鼾严重可能是睡眠发出的求救信号，要当心，你可能得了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呢，主要表现为呢就是睡觉打呼噜，而且这种打呼噜呢是没有规律和节奏的，同时还缺氧。我们可以通过睡眠监测来进行一个判断，它对我们的心、肝、肾、脑，还有包括我们的内分泌系统，都会造成一个脏器的一个慢性的损伤。